晨光破晓，浅滩变成了红羽精灵们的金色餐厅。优雅的弯曲，独特的倒置，它们用大自然最精致的滤网，在水底淘金。轻盈的步伐，践踏出清晨水面上的第一组音符。偶有小小的争执，也是这片喧闹清晨里有趣的插曲。正是这些看似单调的重复，喂养出了世间最绚丽的粉红传奇。